让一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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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一
踪。我们听说有不少粉丝为了和幼稚期成为同学，也来参加星宇学院的艺考。那么现在我们已经在星宇学院的校园里面。哎，果不其然，看那位同学书包上的挂件，他一定是幼稚期的粉丝。我们去看看。哎，同学你好，你一定是幼稚期的粉丝吧？请问你也是来参加艺考的吗？啊？啊，我是时讯随拍的记者，现在正在进行直播，想采访你一下，是因为听说幼稚期会来参加艺考，才来报考星宇学院的。不能上学，请你说两句。被我老妈发现，我就死定了。不好意思啊。哎，这位同学，他肯定知道幼稚期在哪，我们快追。哎，同学，同学，别跑啊，同学，同学。同学别跑，同学，同学别跑，同学，同学，幼稚期，你不是幼稚期在这儿吗？对啊，我的确看到他往这边跑了。喂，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幼稚期？对，我就是你的偶像，幼稚期。啊？不是，你们这些私生饭真的是一天到晚闲着没事儿干吗？追我都追到男厕所来了。谁追你了？再说，这哪是男厕所呀？这是女厕，好吧？女厕所？这明明就是。知道作为一个明星，天天被你们这些女粉丝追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吗？所以，你就在女厕所里躲女粉丝？我怎么可能会在女厕所里躲女粉丝啊？那你现在就在女厕所啊？不是，我怎么就跟你这个粉丝就解释不明白了？我懂，我懂，我懂，我知道，你们明星嘛，平常压力都很大，所以有一些艺人。就有一些小癖好去释放压力，比如说什么暴露癖啊、偷窥癖啊，或者什么进女厕所癖啊。你要干嘛？既然你这么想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我知道你们这些女粉丝很辛苦，喜欢我呢又极少有机会跟我近距离接触。所以你才说出这些话，来吸引我的注意，对不对？啊！你已经成功吸引我的注意了，就让这个成为你记忆宝库中的一颗明珠吧。回去好好保存。但是你要记住，绝对不可以告诉别人在这边见过我。这是我们的约定，嗯。
这是我们的约定。你变态呀、啊！有只茄子来了。哦我就是八岁就出道的童星戚时韵。又见面了，私生饭。我不是你粉丝。记得我们的约定。你们俩认识？啊，你们俩还有约定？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不是你们想象的那样。我们的约定呢？我扔掉了，谢谢。你敢丢掉我们的约定？你们的约定到底是什么呀？我们没什么约定，真的。而且我真的不是你的粉丝，你看，真的没有。啊，等等等等，等等，我准考证呢。你别急，你再好好找找。底下。哎，你们的约定是准考证还是一级一考？你们到底什么关系啊？你就闭嘴吧你。你不是在这儿了吗？你想想，你是不是去哪儿了？丢在什么地方了？你看我干嘛？你可不要乱说话啊！成明。啊，到我了吗？这是你的准考证吧？啊，是是是，谢谢学长，你在哪儿捡到的呀？在你被记者追的时候不小心掉了。谢谢啊学长。不用客气，准考证很重要的，一定要保存好，丢了很麻烦。嗯，那你好好准备。嗯，好。下一个陈潇。到。跟我来吧。谢谢学长。成明，到你了。好。成明，妈，你怎么来了？跟我走。我不走。哎，这位家长，这里是考场，您不能进，要不您在外面等。不好意思，我和我女儿说点事情，走。我不走。走。妈，妈，干嘛呀？艺考这么大的事，你跟谁商量了？你经过我们同意了吗？你就来考试？你的未来是儿戏吗？妈，这件事我回家再跟您解释。可是我真的很想读音乐剧，这是我的梦想。梦想？我没给你机会实现梦想吗？结果呢？我告诉你，你不能再这么任性了。高考这一步走错了，毁你一辈子，你知道吗？你妈，我从小到大就是喜欢音乐剧。音乐剧有什么好的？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跟我回去。我不走。成明，你是成明吧？这件事是你做的不妥。追求梦想这件事，首先要好好和家人商量一下。但成明的妈妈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做父母的总希望把最好的留给孩子，可我们认为最好的对孩子来说就一定是正确的吗？路是他们自己走的，我们不能替他们做什么，不妨把抉择留在他们自己手中，尊重他们，引导他们，让他们对自己的人生负责。妈，我知道这件事瞒着你是我不对，但是我都18岁了，我真的想为自己的梦想拼搏一把。如果这次失败，我就放弃。你相信我这一次，行吗？阿姨，让他试试吧。老师好，我叫程明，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音乐剧演员，站在全世界最大的舞台上，让所有的人都看见。开始吧。
在。程明同学，不要紧张。闭上眼睛，深呼吸，放松。不要把这里当成是一场考试。如果这是你人生的唯一一次演出，你希望给大家带来怎样的表演？这里挺干净的，出了啥舒适？这体能，你去一趟仓库，看看尤日奇收拾完仓库了没有。我，对，就是你，快去快回。啊，好。有人吗？所以我都坐到这儿来。我再说一遍，我不是你的粉丝，是教官让我来的。教官让你来的？你也犯错了？谁犯错了？是教官说让我来看你收拾的怎么样了。收拾的怎么样？这个理由完美。你有妄想症吧？别那么自恋。变态。哦，你说谁变态？说你。我？我怎么变态了？你要不是变态，你进什么女厕所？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以后不许再说了。你干嘛？什么我干嘛？你撕我衣服，你问我干嘛？我。你先把那个我别过来，废什么话，你给我拿来。柚之奇，你在干什么？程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
你没事就好。来，我扶你站起来。哦，魏峰学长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我懂。啊？走，我先送你出去，这里的事情我来解决。你把这破布给我。哎，你懂什么懂啊？又干嘛？你要是想跟我单独相处，你就直说。你知不知道我跟那个鼻音男解释了多久啊？谁想跟你独处啊？要不是你步步紧逼，我能撕坏你衣服吗？那你不说女厕所的事情，我能步步紧逼吗？好了好了，这件事咱们到此为止，谁也别提。喂，我还有个事情。什么事情？就是你艺考的时候唱的那首歌，跟谁学的？那首歌，你问这个干嘛？集合！我程明，集合了啊！来了。啊，军训好无聊，要不然我逃了吧。哎，这主意不错，算我一个。啊，别啊！被老师抓着要被开除的，我可不要。怎么会啊？这个幼稚琪在干嘛？幼稚琪，他又怎么了？你看，这两个男生自称比我帅，你们觉得呢？这两个人不是刚刚 diss 你那两个人吗？嗯。哼，现在全网都在骂他，丑人多作怪。哼。哎，幼稚琪这招挺狠的呀。哎，我听说作曲系的两个男生气不过，要找幼稚琪麻烦呢。是假的吧？幼稚琪这样的明星，谁敢找他麻烦啊？什么假的？我亲眼看到作曲系的两个男生约了幼稚琪往仓库去了，肯定是去约架的呀。不是吧？我觉得这……哎，我吃饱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鱼还没吃呢。程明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作曲系的男生要找你打架。约是约了，但没看见他们两个人啊。我看他们也不敢，我可是幼稚琪，谁敢动我？开门！哎，快点，利索一点，敢耍我们，真是。怎么办？门好像被锁住了。我试试。行不行啊？快点快点走。这两个小子跟我玩阴的。那现在怎么办啊？一会儿该集合了。还能怎么办？等着呗。哎呀，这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事吧，幼稚琪？你怕黑？我是幼稚琪，我怎么可能会怕黑？那我关灯试试。哎，别动！别关灯！Thank you.
是学长抱着尤之奇吗？他认真跟他干嘛？走，看看去。他们什么情况？不会出事了吧？你录下来了。又知其仓库晕倒，被星宇校草所救了。丫头条啊！所以说，你是因为得了黑暗恐惧症导致的压力过大，才进女厕所偷窥放松一下。哎，苦了你了。你想象力那么丰富，怎么不去做编剧啊？考什么音乐剧表演系啊？我那是真的走错了，你不要再提这件事情了，好不好？哎，那你上次那舞台剧，周围那么安静，那么黑，你不怕？所以我才一直在克服啊，才稍微演差了那么一丢丢，结果就被你们骂得那么惨。那差的可不止一丢丢。所以我才要考进星宇，想要证明自己啊。我不想让外界因为我有病的事对我有过多关注，我真的已经厌倦了生活在舆论的漩涡里，但凡我有点风吹草动，他们就会对我捕风捉影，无限扩大。所以这一次我只想做一个平凡的学生，好好学习，提高演技，做一名真正的演员。所以你一定要帮我保守好秘密，好吗？啊！这大清早怎么了？怎么了，艾米？你们快看！快快快快快！你们看，这是尤之奇吗？他晕倒了，怎么会有这个呀？这，你们三个什么情况啊？为什么魏风学长会抱着尤之奇？你们在干什么？你有事情不可以打电话说吗？还有心情睡觉呀？公司因为你都闹翻天了。这不很正常吗？我每一场新闻都是一场轰动。哎，那是以前，您现在都快糊了。你知不知道任何负面新闻你现在都承受不起？你自己看。我就知道你是黑粉。谁拍的？重要吗？重要的是大家对这个画面的过度揣测。什么揣测？简单的是说你体力不支，稍具攻击性的说你在仓库搞男女关系太嗨，最严重的居然说你是吸毒。就这？还就这？因为这都不是事实啊，我是被关在里面的人，像这种校园暴力我才是受害者。你做了艺人这么久，不知道事实根本不重要吗？对，没错，你是受害者不假，但如果这件事情被曝光了，你知道对你有多大影响吗？会掉多少粉丝？你知不知道如果没有这些粉丝支持，不出两个月，顶流尤之奇就在娱乐圈查无此人了。你现在在做什么？你想转型对不对？你要做实力派对不对？如果这件事情被曝光了，你这个黑料就会跟着你一辈子。不管你尤之奇以后做什么，做得再好，大家都会首先看到你这则黑料。你现在懂不懂这件事情严重性？所以我必须维持着我强大的形象，在我的人设里不能出现软弱无助，对吗？当然，因为你是尤之奇。请你以后注意自己的言行，维持好人设，知道自己什么身份。我懂了，这件事情我会去查的，你走吧。你要怎么查？出了事情要你处理，还要我经纪人干什么？你放心吧，我会帮你压下去的。还有，我要提醒你啊，
小心你身边这些人。顶流明星是不可能有真心朋友的。他们怎么在这儿？这么说，关你和佑之琪的是两个作曲系的同学。嗯，我能认出来。啊，那就好办了。我们下午去找他们，我会请室里双白教授的。可是学长，你对这件事情怎么这么关心啊？因为视频里也出现了我啊。佑之琪的影响力让我一个路人甲都受到了极大的关注。对不起啊，学长。你是在替佑之琪向我道歉吗？啊，不是，我是。你不是说你们没有什么关系吗？我跟佑之琪真的什么关系都没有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既然跟我没有任何关系，你有什么资格问这话？啊，佑之琪，你来的正好。我们正在……不用解释。我这个人一向比较体贴别人，所以你们也不用费心编造谎言。老实说，你们现在见到我，应该很慌吧？佑之琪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有没有跟你说过，如果这件事情被别人知道，我们都完蛋了？什么事啊？佑之琪，你误会了，我没说。配合的可真默契。你知道我佑之琪是怎么摸爬滚打到顶流的吗？我最常见的风景就是丑陋的人心。我们两个来真的是为了帮……所以从昨天起，我就是你们茶余饭后的笑话了吗？仓库的事情也是你们传上去的吧？你们可真是为了热搜不择手段啊！你开什么玩笑啊？仓库的门是被作曲系的男生锁住了，你忘记了？哦，所以你们是一伙的。佑之琪，你有被迫害妄想症吧？佑之琪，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。但是请你不要迁怒于别人，这件事和成名没有任何关系。跟他没有关系，那就和你有关系了。还有，和我没有任何关系的你，跟他又是什么关系？我看你应该好好冷静一下。成名，我们走。站住！你干嘛？你过来！没完了！你们两个放手！佑之琪，我们真的是来帮你查真相的，你误会了。手机拿出来。里面肯定有我被传出去的视频。我也在里面，我怎么拍啊？你不觉得你很幼稚吗？我不管，手机快点拿出来。好，如果没有，你会非常丢脸。我最大的爱好就是丢脸，如果丢脸是女人的话，我一定会娶她。幼稚之奇，你还真是幼稚又奇葩。干嘛？李教授，教授，想必你已经看过网上的视频了吧？我已经抓到了这件事情的真凶。刚才我看到他们两个鬼鬼祟祟的躲在仓库门口，被我抓个正着。你太可笑了，没有证据就妄加揣测，谁会故意陷害，还就地重游？佑之琪，我都跟你说了。我和学长去仓库门口就是为了帮你查清楚真相。我跟你无冤无仇的，我干嘛害你啊？我可是公众人物啊，跟我扯上关系肯定能火呀。再说了，别有居心也说不定啊。我对你能有什么居心啊？你对我没什么居心。好了好了，别吵了。我这有昨天仓库门口的视频，你们看一下。佑之琪，以后再遇到这种情况，不要胡乱猜忌，要先和校方和我沟通，以免产生不必要的误会。
虽然你是个艺人，也是我的学生，遇到困难我一定会保护你。我已经把作曲系的两个男生上报给了学校，校领导会给他们做出记过处分。至于丁冬冬和屈诗韵是你们班的同学，我希望你们应该自己先去弄清情况，然后我们再说怎么解决。魏峰，我为什么要喜欢魏峰啊？我不管，反正你不许喜欢他，也不可以要他的任何东西。幼稚。玉哥，玉哥，玉哥，你干嘛呀？离我那么近，我吓死我了！我刚叫了好几遍，你都没答应，我才凑近点喊吧。什么事儿啊？哎，给你看一下，玉哥，这是悠悠姐给你换的新粉头。你知道这位姑娘真是十项全能，她不仅为了你学会了 PS， 还考了驾驶证、厨师证、经纪人资格证、英语专八、韩语中级。现在粉丝这么拼啊！怎么还聊天呢？换衣服去啊！什么时候才能收工？这么磨叽。好，赶紧的。差不多了吧，我先休息一下啊。悠姐，能不能让佑哥快点？当时有点赶。导演，你一天拍这么多套，就算是机器也得让人停下来充会儿电吧。姐，这情况特殊嘛，啊，帮个忙。行行行行行，我让小刘催一下啊。坐着。佑哥，我能要个签名吗？佑哥忙着呢啊！哎，佑哥，别跟着。重不重？我帮你拎。嗯，不重，我可以。喂，你在哪儿？哦，今天艾米过生日，所以我们想给她一个惊喜。你跟谁在一起啊？我跟魏峰。你跟他同学是跟我同学啊？为什么过生日那么大的事，你叫他，你不叫我？啊？你要来吗？我以为你这么大的明星，不会愿意参加我们的活动。你们在哪里给艾米过生日呢？在魏峰店里啊。魏峰店，你等着，我马上就过去。谁啊？佑之奇。佑之奇。嗯，他说他要来跟我们一起给艾米过生日。他怎么突然要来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他说他会来的。哎呀，不管了，我们先回去布置吧。哎，走了。好。哎，来来来，我们抓紧时间拍啊，不要梦境了，抓紧时间。哎，佑哥，佑哥，快赶紧布置。啊，好。这些应该够了吧？肯定够了，我们稍微布置一下就好。好啊。看花啊，姑娘，这花可好，可新鲜了。这花多少钱啊？五块。那有卖花的，我们给艾米买一点吧。好啊。
姑娘，别捏了，这花头啊不能捏的，一捏呀它就放不住了。我不挑，我哪知道哪个好哪个不好？你这花都烂了，卖东西还不让人挑的。我刚进的花，哎呀，哪里烂了呀？这么着吧，这一把呀就10块钱。哎呀，不行啊，不行，可以，不行啊，这10块钱你还有赚呢。楠楠，这花多少钱？我要了。喂，我先来的，你不是嫌花烂吗？那你别要啊，我要。那边有更适合你的，更新鲜。有病吧？花那么多钱买些烂花。楠楠，你二维码呢？我扫码。哎，雨丫头啊，我还真不会，我呀，我只能收现金。现金啊？没关系，我这里有。来，这也太多了吧？不多不多。学长，我一会儿微信转你啊。不用了，走吧。楠楠，我们走了。哎，孩子，哎。魏峰学长，啊，我听说你毕业之后要留校任教。是有这个打算，不过其实留校任教也挺难的。我相信等你任教之后就是我们的老师了。老师可不敢当，顶多是个助教。助教也是老师啊？这可以吗？再往右一点点吧，小心一点啊。我是眼花了吗？流量小生又之奇和星宇校草未风激情拥抱，没事吧？好家伙，这要是传出去，那不就是娱乐圈的头条新闻了吗？张勇，你是不是找死？张勇，你简直比八卦记者还八卦！别别别，佑哥，学长，你们别误会，我就是开个玩笑，别当真。哇，我一考的时候第一眼就看见你，觉得你跳舞太帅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怎么这么容易就醉了？我还没醉，我还可来。你是个垃圾。我告诉你，老娘还没开始呢。你是因为成名才来的吧？不然呢？不然因为你啊？安兄弟，这里可是我的店，你说话客气点。你少喝一点吧，你根本就不行，你知道吗？不行。你也喜欢成名吗？也。我喜欢成名，尤其我欣赏他做事的方式，还有追求梦想的态度。行吧，但是我只允许你欣赏他。你什么意思？因为他是我的，你看看就行了。你们在聊什么呢？魏峰找你。喝。开心吗？开心就好。他们走了，你陪我喝。我也找你。我问你啊，你为什么要找魏峰借钱？借钱？对啊。哦，那个老奶奶，她又不用微信，我又没有现金，我不找魏峰借，那我怎么办？那你给我打电话呀，不管我人在哪儿，我都会帮你解决的。那你人在哪儿啊？我都不知道你人在哪儿，怎么解决呀？那我就一直陪着你啊。
啊？对了，我还有个事情要问你，就是你之前做我粉丝的时候，有我做过什么吗？有我画过画像吗 ？PS 呢？没有。那经纪人资格证、驾驶证、厨师证、英语八级、韩语中级呢？什么？你是粉我粉了个寂寞吧？别的粉丝都那么做了，你为什么不这么做？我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又不是你粉丝。你敢说你不是我的粉丝？我当然不是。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你不许脱粉。哦。你们俩注意安全，好好走路，别摔了。哎，六六五二，咱们的车到，快上车吧。嗯。那我们就先走了，你们也赶紧叫辆车。江勇，到学校给我们发个微信啊。行，他们走了，我现在打个车，咱们一起回学校。哎，别，那个，我送他就行，顺便帮他行行行。他就交给你了。我觉得这样挺好的，这样你还可以在附近陪我逛。走吧，走吧。哎，不行不行，你们两个人万一被记者拍了怎么办啊？哎，应该不会了，走了走了、哎、走了。那尤志奇，你一定要安全把成明送回学校啊。这要是吐车上怎么办啊？算了，我背你吧。你怎么样了？都怀孕吗？不孕了。要不然，你还是把我放下来吧，我还是挺重的。你也知道你自己重啊。刚刚吃饭的时候吃那么多，小小的一只吃掉了一头牛呢。哪有那么夸张，我觉得比平常吃的多了一点点。为什么我的心跳得这么厉害，脸这么灼热，是因为喝了酒吗？要不你还是把我放下来吧，我自己能走。你确定吗？头不晕了？嗯。喂，喂，佑哥，你在哪儿呢？我跟你说个坏事儿，今天不知道怎么的，宿管他非要查房，说什么不在的、夜不归宿的都要记处分。啊？那怎么办？反正现在回来是够呛了，因为学校大门还有宿舍门都锁了，你们可能得自己想想办法了。那好吧。这回让我逮到了吧？可算到了，累死我了！没想到你这么重啊！啊！软，你怎么样？还好吗？我要喝水，
我想喝水。水？我去帮你拿。头痛。没事吧？好痛。帮你摸摸。怎么样？喝水。水。我先扶你起来。这是我家。至于你为什么在这儿，请你好好的回想一下昨天晚上发生了什么，然后用羞愧的眼神看着我吧。我喝多了，但我的衣服是你帮我换的。要不然呢？你知不知道你昨天晚上吐的有多恶心？我费了好大的力气才把它换洗好。怎么没事了？干嘛呀你？尤仁杰，尤仁杰，你给我开门！尤仁杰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开门！给我开门！我知道你在里头。谁？谁敲门？我经纪人啊。这是我家。至于你为什么在这儿，请你好好的回想一下昨天晚上发生了什么，然后用羞愧的眼神看着我吧。我喝多了，但我的衣服是你帮我换的。要不然呢？你知不知道你昨天晚上吐的有多恶心？我费了好大的力气才把它换洗好。怎么没事了？有志气！你凭什么？你凭什么换？你干嘛呀你？尤仁杰，给我开门！尤仁杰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开门！开门！让开！谁？谁敲门？我经纪人啊。你别让他进来！为什么？尤仁杰，给我开门！现在这种情况，就算我们有一千张嘴也说不清楚啊！开门！不开是吧？行，我告诉你，我他好像有妖术。开！啊！有人起，为什么不给我开门啊？有人起，给我出来！喂，你更年期啊？你好端端的翻我床干嘛？是摸床卫生间了。
喂，我说你是不是更年期到了？一天到晚闲着没事儿干。闭嘴！你是不是带了个姑娘回来啊？什么姑娘？不知道。就算你没带姑娘回来，能不能有爱豆觉悟？我保持我帅气的面庞还不够觉悟吗？刘志奇，你知不知道你今天又上热搜了？上热搜，有什么稀罕的吗？是，但你今天的热搜让我意想不到的稀奇，自己看。这拍照技术，也是难为你能认出来。不止我能认出你，全国人都认出你，好在没认出这姑娘。你跟我说，这姑娘到底谁啊？她，你们继续。刚刚我觉得是我脑子丑，看来真是错了，照你比我还差远了呢。哎，你怎么想的？把姑娘往家里带，你是觉得这里安全吗？你就是带去酒店都比这儿强，我还能着不着吧？麻烦把你脑子里面龌龊的东西收一收好不好？你以为别人就不会这么想吗？怀疑你是不是跟人姑娘有仇啊？你难道不知道现在桃色新闻舆论攻击对象大多数都是女孩子吗？你说的是会攻击她？你觉得呢？你是第一天进圈吗？你去看看微博底下的评论。这些话呀，我本来不想跟你说。你现在根本就没有资格喜欢任何一个女孩，你保护不了人家。对不起啊，给你们添麻烦了。跟你没关系。微博的事情，你处理一下，我先跟他去上学了。对不起啊，悠悠姐，这件事都是我喝醉了才搞成这样，你千万别怪悠志奇。小刘，你把车子开到公司底下。敢！你今天哪儿都不许去，就在这儿给我收拾烂摊子。烂摊子就交给你吧，走。哎，哎，宇哥，车好了，我们走吧。嗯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这个停车了，不好意思，停让一下，停让一下，不好意思，请问这位小姐真的是你的女朋友吗？你们昨天晚上是不是真的在一起了呢？回答一下吧。我告诉你，她不是我女朋友，我们只是同学，昨天只是同学聚会，请你们不要妄意揣测，更不要再来骚扰她了，谢谢。不好意思，大家请让一下，不要妨碍我们正常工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配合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程明最近联系你了吗？没联系啊。女大不中留。你要是想他了，你可以给他打电话吗？他去清北那事儿啊，那已经不可能了，木已成舟，你还闹什么心啊？现在好了，女儿离咱们家近了，
他最爱吃我做的菜了，他想吃啊，可以随时回来。吃吃吃，瞧你把他给惯的啊！明明可以上清北，非得上什么艺校，学什么音乐剧，学音乐剧有什么用啊？怎么没用啊？人家大明星佑之奇不也是学音乐剧吗？咱闺女能跟佑之奇比吗？人家那叫顶流明星，上学那叫镀金，学什么专业不重要，脑子想什么呢？哎，说到佑之奇，这新闻来了，我给你看看你家闺女的大明星同学跟谁的恋情曝光了。来，吃瓜。哎呀妈呀！我告诉你，这咋吃瓜还吃到自己家了？昨天只是同学聚会，请你们不要妄意揣测，更不要再来骚扰他了。谢谢。佑之奇昨晚被拍到那一夜晚又回宿，原学校既然在为了要回应，在学校不现在。天哪，围了那么多记者，学校都进不去，可太丢脸了。没关系，反正我都已经取过一次丢脸了，现在也很适合再去一次。这些记者到底什么时候才能走啊？这些记者啊，只要是抓到有关绯闻的料，就像猫见了耗子一样，才不会那么轻易走。喂，微风学长。喂，程明，你们现在在哪儿啊？我现在跟佑之奇在一起，学校门口围了好多记者，我们被困在车里了。这样，你跟佑之奇先来我店里一趟，我们商量一下这事该怎么办。好，那我们知道了。微风学长说让我们先去他店里。现在这件事情完全闹大了，今天刀老师的课肯定上不了了。微风店里，Kitty，把这些消息都放出去。另外，把天空影视总裁原配堵在酒店这条消息也报出去。现在就放吗？会不会太爆了？要的就是爆啊！咱家佑之奇可是顶流，你放个三四线小艺人的料有什么效果？要放就放大的。你先把消息放出去，天空那边咱再帮他爆别人。反正这个圈就是一锅粥，转来转去，谁也吃不了亏，谁也占不了便宜。吃瓜群众喜欢热闹，咱就给他热闹。爆上一天，谁的料就都不是事儿了，他们吃瓜也吃麻木。去吧。好的，悠悠姐，我马上就去办。这有6辆自行车，我们有8个人，你们要谁着急可以先骑回去，反正离得近，我可以走回去。我跟你一起走。那走吧，大家。杨丽，你骑哪辆？走，我骑这辆吧。行，我骑你旁边的。走。微风，这次这件事情谢谢你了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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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拜拜。走了。你干嘛不骑车走啊？天都黑了，我怎么回去啊？而且你在至少还可以多个手电筒啊。那你现在是要怎样？要不然你陪我走一段吧。好吧。没想到你们家附近还有这么繁华的小吃街，你也太幸福了吧！幸福什么呀？你也不用你的脑袋想一想，我怎么可能不来这种地方？对哦，你是明星。哎，我没想到这个，我只是把你当……当什么？那我问你个问题。说。我们算朋友吗？我们不仅仅是朋友。那还是什么？你还是
我的粉丝。哎呀，反正不管怎么说，这次活动还是挺感谢你的。哎呦，你都会说谢谢了，可以，算你有良心。你就那么想我回去啊？我也没有特别想。想让我回去可以，不过你得先跟我回家。啊？啊什么？你一路上吃了那么多东西，我一点没吃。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我是吃的有点多，但谁让你自己不吃呢？再说了，我坚决不可能跟你回家。你上次的流氓行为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上次的衣服是阿姨帮你换的。真的？我幼之奇怎么可能乘人之危呢？那好吧，我就勉强相信你。那你可以让阿姨做给你吃。阿姨刚刚给我发消息说她出去了，没有办法，只能你帮我做了。你是故意的吧？别走了。你还要多久啊？我好饿呀！你要是再不给我吃的话，就把你给吃掉了。快来了来了，别催我。来了来了来了。虽然卖相不怎么好，但是我有我爸的独门秘方，所以绝对好吃。你能把面煮得这么丑，也真是为难你喽。闭嘴吧你，有的吃就不错了。还记得上次吃面的时候，还是当练习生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真的是太苦。还有一回，我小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被坏人关在黑屋子里面，什么都没得吃了。最想吃的就是方便面了。被坏人关在黑屋子里，什么情况？我是富家公子吗？没办法啦。那你也吃了很多苦吧？都过去了。对了，我还有事要问你。什么事儿？那算了，没事。做人嘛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喽。你一直盯着我的面看干嘛？你是不是想吃？谁想吃你的面？我是在想，这次你回学校的事儿，应该没问题了吧？放心吧，事在人为嘛。你的面哪里来的？就是在你那个柜子里的缝隙里找到的。柜子里？我怎么知道柜子里有方便面啊？就是这个呀。又是七。这个面好像过期了。之奇，怎么是你？你回来了，我刚刚还以为是魏峰。魏峰？今天约了一起练声乐。你约魏峰？音乐剧系那么多会弹钢琴，你约一个播音系的，你练什么声乐？
不是，我不是担心我期末成绩吗？今天上课的时候，老师说我唱的感觉都不对。所以，你跟魏峰去找感觉啊？你想干什么？不是，是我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那我就勉为其难的教你吧。啊？啊什么啊？我可是柚之琪，全天下人知道有多少女生想跟我一起练声乐吗？你在这边，啊？成明。学长。柚之琪，你回来了，恭喜重返校园啊！学长，他的处分取消了。啊，这次多亏了李双白教授的力挺。公益活动也取得了不错的成果，有一定的社会影响力，所以学校决定撤销对柚之琪的处分。真的、啊、太好了！喂，我的事情你不问我，你问他干嘛？啊，怎么了？我看看压哪只手了。哎呀，疼疼疼！没事了。你别动，我看看，应该没事，就是小的压伤。小压伤？你不知道十指联系吗？哎，我都痛成这样了，哇！感觉牙齿纹碎性骨折，那要不你去医务室看看？我自己一个人去啊？啊，你知道这里离医务室有多远吗？我要是在路上又磕着碰着怎么办？而且我是自带热搜体，万一又被别人拍到，那又是另一个故事。那你想怎么样嘛？当然是你陪我去了。哟，你们在呢？艾米。哎，柚之琪。成明，你不是约了我跟魏峰来练声吗？怎么柚之琪也在？我不知道。你手怎么了？哦，啊，行了，成明，你先带柚之琪去医务室，我们在这儿等你们回来。那就这么定了。啊？哎，艾米，哎，没事没事，不着急回来啊，我跟魏峰还有事要聊。
医生，他严重吗？需不需要去医院？你也知道我们幼稚期什么身份，又最近活动骤减，老去医院很容易被造谣的。没事，没什么大碍，就是这里面啊被下了泻药，过两天就好了。谢谢医生啊。没事，我走了。小刘，送一下医生。嗯，好。嗯，别让狗仔看了。嗯嗯，走。尤儿琪，你放心吧，我肯定会让他们给你交代的。作为补偿，给你们俩用那个大点录音棚吧。喂，金律师，帮我给阳光狗发律师函，我让他们赔底裤都不剩。你还好吧？还行吧，就是感觉身体空空的。从来没有这么顺畅过。你还敢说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能这样吗？嗯。哎，对了，现在几点了？我看一下啊，八点半。八点半？啊，那么晚了。走，去录音室。你行吗？就这样吧。走。别紧张，我会把你唱的录下来，用音频做对比，这样子你会更清楚自己需要提升的地方。好，那我唱什么呀？唱你最拿手的，比如说你星语一考试唱的那首歌。好，那你把音频发给我。哦，发给你了。嗯，进去吧。准备好了吗？嗯。那我开始喽。哎，你不可以不要啊！你从来都不会去信任别人，也从来不会去珍惜别人对你的信任。做人嘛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喽。我们算朋友吗？不仅仅是朋友，那还是什么？
哄啊？你是不是在滋春呢？怎么可能？没有人亲我。嗯，你们刚刚有没有听到什么？我听到他说什么？他说：“怎么可能？没有人亲我。”那就说明有人亲过他。啊，不是，说谁干的？从谁上来？啊，真没有。芳芳，帮我说句话。啊？哎呀，芳芳，帮我说句话，快！这我可就帮不了你喽。芳芳，你跟他俩学坏了，不会是幼稚棋吧？那肯定就是幼稚棋咯。那是幼稚棋吧？啊！那个微风，他下午那个辩论赛，你们去不去？这是我的电脑，大姐，我知道他今天辩论赛。你这话题转的可真够硬的。那你去不去嘛？微风的辩论赛，我肯定要去的呀。播音系的活动每年都有，但是我只看限量的东西。今天下午2点半，我想看一场洗涤灵魂、净化心灵、重塑人格的好电影。哎，像我这种高端的艺术修养，你们是这辈子都追不上的。哇塞，你好高端哦！芳芳，你去不去？我就不去了，我一会儿还要去练舞。帮我和魏峰说句加油。好，那艾米，咱俩去。我就一个箱子，你非要跟过来。想当初我开学的时候，自己一个人拎8个箱子。哥，你是我哥。佑哥，你不会以后就光想着好好学习、天天向上了吧？你看，自从你上学以来，你的活动减少了，得一半有多。照这样下去的话，那可怎么办啊？怎么，怕我不给你发工资啊？于哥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担心你。我有什么好担心的？我可是有志奇。于哥，这几天你没在，我和优姐出去工作的时候，发现现在这些小鲜肉跟韭菜似的，一茬一茬的，旧的还没割完呢，新的一茬就唰的冒出来了，这速度简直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说我要过气了呗？啊，不是不是，佑哥，我不是这意思，错错了，哥。马上到时间了，快走吧。今天可是魏峰学长的总决赛，我可要占个好位置。什么情况？哎，这拿着鲜花的姑娘有点像纯明啊。你把我这些东西送回去。哎，佑哥，你要多多营业啊，粉丝们都等着你呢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来了？这给谁的花？你管我？这给谁的花？这是我给魏峰学长买的花。艾米，魏峰？是不是还可以？我特意去挑的。这花好看吧？哎，这花真好看。艾米，咱们这。你干嘛呀？我们要去看辩论赛。什么辩论赛？今天可是播音系辩论赛的巅峰对决。正方听说有个超级厉害的学姐叫柳文瑞，反方是魏峰他们。虽然是4对4，但是其实就是看他们两个人在那神仙打架。而且辩论题目特别有意思，叫做爱情当中有没有君子协定。爱情当中有没有君子协定？什么鬼题目？像你这种高高在上的偶像是不会懂爱情的。我不懂，你问他，我懂不懂？问我干嘛？我怎么知道？怎么，那么快就忘记了？什么忘记了？我根本什么都不记得。你不记得，我记得。刚刚有个人在宿舍，滋春来着，艾米。
67，你到底想没想好？你再不办签证可就来不及了。我知道我们没见过。好，你办吧。但是在走之前，我的手好冷。我还有事情要做。你的手真暖和。当然，我们感觉一样。我知道是你，还是我们之前就见过。我知道我们没见过。我感觉好像要发生什么，而且一定会发生。不过，我的手好冷。你的手真暖和。你的手也很暖和。当然，我们感觉一样。你真的没有在开玩笑吗？我还不会用这种方式开玩笑。我想将来会的。陆之奇，你到底想要干什么呀？怎么了？还在生气啊？我没生气。你可是顶流偶像陆之奇，我只不过是个平平无奇的路人甲，我有什么资格生气？果然在生气。那天是我语气不好，我向你道歉。我知道你的梦想是成为一名音乐剧演员，是要站在全世界最大的舞台上唱歌。正是因为我知道你的梦想，所以才不让你这么做。什么意思？你觉得我不行？你觉得我不能吃苦？你觉得你陆之奇能做到的，我成名就做不到？不，你能做到，甚至能做得比我更好。我不让你签公司，是因为他们要给你的并不是这些，他们想把你捆绑在我身上炒 CP， 他们要的只是一时的热度，并不是对你长久的规划。陆之奇，你这是在讲道理？成名，我知道你想成名，但悠悠给不了你想要的。你看我，我为什么要那么努力的来参加艺考？就是不想走他们给我安排好的路。悠悠是很好，但是他有他自己的立场。这条路一旦走上去，就真的没有办法回头了。可能我说话你不爱听，可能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个幼稚气，但你是成名。你是一个特别优秀的女孩，你不应该靠捆绑我炒 CP 红，你完全可以靠自己有一番成就。这就是我不让你签公司的原因。这一次你一定要相信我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对不起啊。永远不要跟我客气，更不用说对不起。我们一起努力。嗯。同学们，上节课，成明和曲之韵两位同学同时竞演女主角，我们给了两位同学试戏片段，现在就有两位同学分别和我们的男主角上台表演，角逐我们最终的期末大戏女主角，大家掌声鼓励。你这么确定是我？我知道是你。有点尬呀，我感觉好像要发生什么，而且一定会发生。不过我的手好冷，你的手真暖和。你的手也很暖和。当然，我们的感觉一样。你真的没有在开玩笑吧？我还没有想过用这种方式去开玩笑，我想以后会的。
你这么确定是我？我知道是你。还是我们之前见过？我知道，我们之前没见过。我感觉好像要发生什么，而且一定会发生。不过，我的手好冷。你的手好暖。你的手也很暖和。当然，我们的感觉是一样的。你真的没有在开玩笑吗？我还没学会用这种方式去开玩笑，但是我想，将来会的。通过这次比较，大家有目共睹，徐之韵的表演有些浮夸，成明的表演以情动人。按照竞演的结果，成明演女一，徐之韵演女二，大家掌声鼓励。成明不错，成女一了啊，恭喜你啊，成明。成明，你的角色非常重要，一定要好好努力，认真表演。李教授，我会努力的。徐之韵同学，角色不分大小，要演好你的女二号。好，教授，我会诠释好这个角色的。这是你们第一次对外演出，一定要好好排练。分大小，谁还抢什么？上台的时候才不会出错。大家努力。好。悠悠姐，坐。给你点的水，谢谢。陈明，签约的事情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悠悠姐，对不起啊，我想好了，我在校期间不想签约任何经纪公司，因为我想用这段时间好好读书，为我之后想成为音乐剧演员打好基础。陈明，幼稚期还年轻，思想不成熟，你不要被他左右了你的想法。况且签约和上学并不冲突啊，你看幼稚琪也在学校读书，这就是我给他的规划，而我给你的规划，不仅会让你得到你意想不到的财富和声望，还可以让你迅速地成为舞台剧的女一号，这是很多人梦寐以求的机会，只要你签约，马上就能得到。悠悠姐，我不需要这样的机会，我已经通过竞选获得了出演西区故事中玛利亚的角色。男主是幼稚琪吗？是。说到幼稚琪，我想跟您聊聊他。嗯。您觉得您真的了解他吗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当然了解他了，我带了他这么多年，他所有的生活和行程都是我一手安排的，没有人会比我更了解他的。在我眼里，他是一个非常有主见而且非常有才华的人，他喜欢音乐，热爱生活，在学校里功课也很用功，对身边的朋友也都很有爱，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可爱的人，所以我希望您能多给他一些空间，让他像我们一样作为一个学生好好的享受一下大学的生活。陈明，你在教我做事啊？放眼整个娱乐圈，谁能跟幼稚琪比啊？各项数据第一，热度第一，超高商业价值，顶级流量头条都是他，他就是流量的标杆。
谁不想成为下一个幼之奇啊？陈明，你只是即将出演玛利亚而已，你真的以为你就能成功了？你有舞台经验吗？你的名字出现在主演名单上能带动票房吗？你面对台下观众的时候你能不胆怯吗？你有底气吗？就算你演好了又怎样？唱得好的人遍地都是，比你优秀的，比你有背景的，比你有资源的大有人在。离开学校这个象牙塔，你又有什么资格站在舞台中心？我跟你说，如果没有我这样的金牌经纪人，没有成功的运作，你照样不能成功。你真的以为你叫成名你就能成名了呀？不管你怎么说，我不会签的。是因为我才来艺考吧？我来艺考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我艺考是因为我的梦想。因为我的梦想是站在全世界最大的舞台上表演，对吧？你是觉得我不行，我不配跟你签同一家公司，还是觉得我哪哪都不好？你不想坚持你自己的梦想了吗？我就是在坚持我的梦想啊，唱歌就是我的梦想。成明，你是一个特别优秀的女孩，你不应该靠捆绑我炒 CP 火，你完全可以靠自己有一番成就。我喜欢你，我们在一起好吗？你这么确定是我？我知道是你。还是我们之前就见过？我知道我们没见过。我感觉好像发生什么，而且一定会发生。不过我的手好冷啊。你的手好暖。你的手也很暖。当然，我们的感觉是一样的。你真的没有在开玩笑吗？我还没有学会用这种方式开玩笑，但我想，你后悔的。Thank you.
帷幕落下，属于我的第一次登台彻底画上了句号。原本站在舞台中心的我变成了观众，我也明白了，人生本就是一个不断经历的过程，就算机会无声无息地溜走，也不算什么坏事，因为它可以沉淀一个努力者的人生。我还有事情要处理，等我把事情处理完就过去。刘志奇，你叫我干嘛？微风，我有个事情想请你帮忙。什么事啊？我想请你帮我照顾成明。照顾成明？替你？不是，你不是喜欢成明吗？怎么让我照顾他？是，我是喜欢他，但是我马上要离开了，再也没有办法照顾他。什么原因？是我自己的原因。我这次走不知道多久才能回来，甚至不知道还能不能回来。是这样的，尤志奇，具体原因你可以不告诉我，但是我认为你应该告诉成明，你觉得呢？我会给他一个交代的，但是今天这件事情请务必保密。嗯，好，谢谢你，你是我最信任的人。我走了。我专门为你买的，祝贺你演出成功。你上次问我的那个问题我想好了，我喜欢你，我答应你跟你在一起。怎么了，成明？那天我喝多了，跟你闹着玩呢。闹着玩？对，你千万不要当真。尤之奇，你别闹，这种玩笑一点都不好笑。成明，要是我的行为让你产生误会了的话，我向你道歉。什么误会啊？道什么歉啊？偶像和粉丝之间总是要有距离感的，我不应该混淆我们之间的关系。而且我们也是因为意外才碰到一起的，不是吗？那你对我的那些好呢？你给我的表白呢？还有我们的初吻，这些都算什么呀？我跟你说了，我那天喝多了，在那种情况下就算是路边的小猫小狗也会喜欢的，你还不明白吗？小猫小狗就是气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耍我？我就是在耍你。你以为你谁呀？你不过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女孩，你这样我会跟你在一起啊？从今往后你的季节，
幼稚琪，我喜欢你，我答应你跟你在一起。幼稚琪，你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你告诉我，无论发生什么我都会在你身边的，你别瞒着我，你说呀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滚开啊！不管发生什么事情我都不可能和你在一起的。尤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找你找的好苦啊。留远点。尤哥，你可算回来了，你要再不回来的话，你的资源就要被别人给抢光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我不是说了明天回公司吗？尤姐让我过来接你的，她下午已经给您安排了记者专访了。我不走，我还有事情呢。人找着了吗？哎，尤姐，他在我旁边呢。你让他接电话。尤姐，尤志奇，你赶紧给我回来，王记者马上就到了。有没有搞错？我刚刚回来你就给我安排工作？你消失一年了，你都耽误多少工作了？你都快糊了，你知不知道？赶紧给我回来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晚上回到宿舍，你要把所有照片都给我整理出来，然后挑出最好看的人上发给我，我可要拿去剧组投简历的。田东东，你在看什么？有我好看。田东东，那不是尤诗琪吗？是吧？嗯。我还以为我看错了。尤诗琪回来了。跳舞的艾米简直太帅了，闪闪发光。对啊，舞台上的艾米真的太有魅力了。你也这么觉得吧？嗯。我看你今天看她的眼神有点不一样哦。我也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艾米。哎呀，我懂，所以我才走的嘛，留给你们两个单独相处的机会。啊，等一下啊。喂，曲日月。喂，成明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刚回学校啊。我也在学校啊。成明，怎么了？成明，我跟你说件事儿啊，你先不要激动。嗯。幼稚琪回来了。幼稚琪回来了。对。那他人在哪儿呢？他被人带走了。被谁带走了？被一个白白胖胖的男人。白白胖胖。嗯。是他的助理。那你要不要去见他？成明，我觉得现在有必要告诉你一件事情。其实当时幼稚琪走的时候，他来找过我，而且他让我好好照顾你。他好像有什么苦衷，他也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能回来。但是他现在既然已经回来了，我觉得你们还是要说清楚。哎呦，大叔，我求求你，我上有老下没小的，你就让我进去吧，行不行？你别叫我大叔，我比你大不了几岁，你都在我这儿耗了几个小时了，我求求你，赶紧走吧，好吗？不行，我都答应我们教授了，今天不签完这个东西啊，我是不可能走的。那我就在这儿赖着，不走了，赖着，不走了。来来，给他拉开这儿啊！不走了，拉开，行，回来，来啊！啊！怎么办？方亚莲在学校等我呢。幼稚琪，佑哥，我去，真的是你，太好了！你说你这一年都去哪儿了？商议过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还不都是为了你！李双白教授让我来这儿找悠悠，在你的休学延期申请书上签个字，结果这俩哥们儿，那尤其是他，拦了我一整天。他是我同学，让他进来吧。哎，好。怎么样，我是不是幼稚琪同学？我现在能不能进？哎，就问你们俩气不气？告辞。幼稚琪，你还知道回来呀？你知不知道你消失这一年给公司带来多大的损失？
这些全是积压的拍摄和代言。你知不知道现在公司培养一个艺人花多少钱，费多少心思，动多少人脉？陈总都要杀了我。看到没？如此彪悍的人，就是我的经纪人，也是你要找的悠悠女士。了解，母老虎呗。别给我绕话题，你告诉我，接下来你准备怎么办？怎么面对这些合同？公司损失谁负责？所以我现在不是回来了吗？对对对，之前呢是你没回来，我才来想要找这母老虎，找悠悠姐。所以既然现在你回来了，那你的休学延期申请书给你吧，拿回去吧，我下次自己找李教授。行，白来了呗。既然你回来了，这次就得听我的。我已经约好了娱乐周刊的记者，一会儿呢做个专访，迅速把这一年失去资源给我夺回来。真不应该回公司的。还有一件事，公司培养了几个新人练习生，需要你提携一下，以后一起出个通告。哦，这才是你说的重点吧？哎，这事儿我在行呀。悠悠姐，我给你秀一个。嘿，听到你们谈话，我很惊讶。练习生的事情，考虑我一下。你自己好好准备一下，一会儿记者来。那个悠悠姐，你再考虑一下呗，我会的可多了，我还有别的才艺。佑哥，我觉得这个机会我还是想再争取一下，等咱们俩回到学校之后再叙旧。先走了。悠悠姐。干什么呢？不好意思，我找佑之奇。有预约吗？预约？我没有预约，但是我找他有急事儿，我是他同学。今天怎么这么多同学啊？对啊，刚才来了一个，现在又来了。刚才来过一个，但是我真的是他同学。那你怎么证明啊？证明给我看看。大叔，我找他有事儿，真的是急事儿，你就让我进去吧，行吗？你出去。大叔，出去。十项全能的练习生去哪儿找？张一勇。哎，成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也来找悠之奇的？他真的回来了吗？真的呀，他就在楼上。走，我带你去。没有证明是不能上去的。我说大叔，悠之奇不是刚带我上去吗？那你就叫他下来再带你一次呀。哎，你这人怎么这么不讲道理呢？我这人按规矩办事，不讲道理。针对我是吧？我劝你好自为之。没事儿。该刮胡子了。你干嘛？成明，快去！成明，不许进！站住！快去！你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这个，我知道你来找悠之奇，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给我拦住他！拦住他！让一下！让一下！哎呀，你让一下啊！太过分了，你们！我不讲道理的，一个个的，连礼貌都没有，我今天都直接跑掉了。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
站住！别碰！别碰！你怎么这个样子？我有话想要问你。要不然你先进去洗一下，我帮你把衣服烘干。王记者来里面请，您先去沙发上坐一会儿，我叫一下尤志奇。来，王记者。尤志奇，这是尤哥的家。尤志奇，你在里面干嘛呢？尤志奇，尤志奇，你干嘛呢？还不赶紧出来！王记者都到了。我先走了。啊！大下午起什么早啊？糊弄谁呀？哎，您想喝点什么？我待会儿给你弄点茶、咖啡，啥都有这儿。悠悠，尤志奇在里面吗？尤志奇怎么不见人呢？哎，王记者，我们家一人洗澡呢，咱们出去等他吧，好吧？大下午洗什么澡啊？这一路风尘仆仆赶回来，为了见您，洗个澡应该的。我们出去等他，走走走走走。哎，那这女鞋怎么回事？我的。你的？她看着尺寸也不像是你的鞋。哎，王记者，我就喜欢穿小鞋。悠悠，这不对吧？这有问题！哎呦，这有什么问题的，王记者？我在我带的艺人家放双我的鞋，怎么了？再说了，要不你约那么早，我在家睡美容觉。我是觉得不对，他是一个人在里面洗澡吗？王记者，王记者，我们家艺人洗澡呢，您进去多不合适啊，你说是不是？哎，王记者，有什么不合适的？我就进去看一眼，这公司的，王记者，我看一眼。早赶紧下来！王记者，赶紧进来。他们都走了。都走了啊？那你呢？我什么都没看到。尤志奇，给我出去！你换好了？我刚才真的什么都没看到。你这一年去哪儿了？你到底去干什么了？是不是和你的病有关系？谁跟你说的？你公司说你去国外游学，可是游学怎么可能一点消息都没有？你是不是去治病了？程岩，对不起，一年前我的主治医生说我的病情加重，只能去日本治疗。程岩，我只想像一个正常人一样活着，我的机会只有这一次。那你离开的时候为什么不告诉我呢？你为什么要骗我呀？因为我不想让你一直等，我害怕，我害怕我再也回不来了。你从来都只想你怕，你从来没有在意过我想要的到底是什么。我只是想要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们都可以一起面。
哟，来了，专车司机。大明星，赶紧把嘴给我闭上吧，走了。尤志奇，这次从日本回来感觉怎么样？感觉还是国内好，但我感觉自己变化还是挺大的。下次啊，你别把自己裹得像粽子一样了，一路过来又没人拍你，你已经是过气的爱豆了。那是我伪装的好，谢谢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去我那里喝一杯吧，走吧。20岁的人，眼睛里露出40岁的眼神，故事有点多呀。高处不胜寒。我也是第一次做人，承受太多也很累的。哇，你居然藏酒啊！小声一点，这酒我藏了很久。对了，我从日本提前半个月回来，莫妮卡说你的病情有所好转，她建议我对你的药物量有所减少，基本上有机会可以完全康复。我知道了，这一年没白去。来。那肯定没有白去啊，否则怎么会减少你药物的用量呢？这个心理疾病的治疗啊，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你不要着急，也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其实并没有影响你的正常生活。以前的我很自信，以为自己可以走出来，可是现实并不是这样，它始终跟随着我，尤其是在去校园以后。是因为出现了想要守护的人，那个女孩叫成明吧？是，她叫成明。她的名字和她人一样。走了。哎，去哪儿啊？才刚开始喝。当然是去找想要守护的人。喂。喂，成明。啊，我刚刚信号不好，然后我现在下来了，什么事儿？你能不能出来啊？我带你去个地方。现在啊？去哪儿啊？哎，你快点出来吧，别天天闷在学校了。带你去个地方，好玩的地方。哎呀，可是我刚刚在上面听他们说经纪人约面试的事儿呢。哎呀，那有什么好听的？你快点下来，我们走啊。好吧。哎，真神奇，你还记不记得大一的时候我专业课不好，然后李教授让我在街上卖花，结果呢就遇见了你，后来又遇见了狗仔。好像就是在这条街上吧。时间过得好快啊，一转眼就快毕业了。对啊，现在想想其实还挺感谢那些小意外的。干嘛，你还想让狗仔再追追你啊？狗仔？你看我身边哪里还有狗仔？我现在只是好学生柚之奇，也是成名的男朋友柚之奇。谁同意你是我男朋友了？那我问大家谁是我？哎，闭嘴。那你现在是同意了，买花的小姑娘。哎，就是可惜了我那么多花，就卖了一朵，其他的都浪费了。成明，现在我可以连本带息的还给你了。奶奶，买花。小伙子，你看看你想要什么花呀？啊，奶奶，是您啊。我。哦，哎呀，是你呀，姑娘。奶奶，您还记得我？记得，记得。这就是上次艾米过生日的时候，我跟魏峰买花的那位奶奶。哦，哎，奶奶好。好，这是你男朋友吧？可真帅呀，长得满脸的福相啊。小伙子，这可是个好姑娘啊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待她啊。那天呢，她硬是把我的那一捧花全都买走了呀，她呀还多给了我那么多钱，这奶奶呀心里一直都过不去。今天这花呀我就送给姑娘了，不收钱啊。奶奶你放心吧，我肯定会对她好的，但是这花的钱我必须得给您。奶奶，
您就给我一个向他表现的机会吧。这，行，行。你有钱吗？奶奶可是只收现金的啊、哦，奶奶。孩子，奶奶学会了。你看我这是啥？那好。送给你，谢谢。奶奶，那我们走了啊。好嘞，好嘞。哎，小伙子，你可一定要好好待他呀啊！你放心吧，奶奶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奶奶。真好啊。哎，我怎么发现觉得你变矮了，小白兔？我怎么发现你那么高啊，长颈鹿啊？那至少比矮的好吧？知不知道什么叫做浓缩的就是精华？那说实话，我真不知道，小白兔。你要干什么呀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虽然你糊了，但万一还有粉丝呢？我糊了，你很开心啊？没有没有，来，老板，你要干嘛？你不是说你想谈一段普通人的恋爱吗？嗯，现在就让你体验一下我们普通人的快乐。啊？什么快乐？撸串啊。你别告诉我，你从来没有参与过这么重大的活动。真没有。就志奇，没有我，你的人生该多没有意思啊！所以啊，你要一直陪在我的身边。行，老板娘，哎呀，来了，来，好。嗯，收敛点啊。哎，美女，看，想吃点啥？这个，哎，来一份，这个再来一份，哎，好，然后一人先拿两瓶啤酒，好。哎呦，这小哥长得真帅，柚之奇都没你好看。哎，你不会就是柚之奇吧？是吧？要不让他给你签个名？哎呦，小姑娘，你别逗我了，柚之奇怎么会来我这里吃东西啊？不过老弟，你看你长得这么好看，一会儿姐多送你几瓶啤酒啊。谢谢老板娘。不错呀，现在就能靠脸吃饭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柚之奇的脸就是两瓶啤酒啊？你没听到吗？人家是因为你长得像柚之奇，所以才送你啤酒的。哎，看来你还没火。啊，对了，有个事情给你报备一下。嗯，就是悠悠给我安排了一个音乐制作人的工作，然后可能过几天要去面谈一下。那很好啊。你这次要把你所有的实力都拿出来，毕竟这是你糊了之后的第一份工作，加油加油！你什么意思？这是送你们的，谢谢老板娘。谢谢。哎，谢谢。哎，你们说这个柚之奇跟桑田的绯闻是真的吗？他现在的女朋友是桑田吗？难道真的换了？嗯，现在真的变成林香了？哎，那个老板娘，你快去给我上菜吧。去吧去吧。你到底有几个前任啊，柚之奇？我可是一个都没有。现在想想我自己可亏了，要不然我现在去找几个吧。哎，别！你说的那个是之前公司的营销手段。嗯，柚之奇，你今天必须给我说清楚。以后就你一个人。以后？那也就是说之前有了。不是。我初吻都给你了，柚之奇。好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你有没有跟别人暧昧？没有。没有，你认什么错啊？那不是你叫我认错的吗？你凶我。我没有。你看你又凶我。我真没有。那你那么大声跟我说话。哎，赖老师，找我干嘛呀？想我了？我来找你是想问你一件事情，关于你父母的。嗯，有什么消息了吗？
我听说你父亲不仅曾经任职于星宇，而且还是星宇的毕业生。你说你父母有没有可能是同一届的同学啊？我妈没怎么跟我说过这个事情，我也不知道。所以上次不是去找李教授问吗？哎，李教授之前是不是跟你说过，他有一段时间调离了星宇，去教育局工作？对啊，所以那段时间他就没有见过照片上面的人。有什么新的线索？没有，但是你放心，很快就会有进展了。果然魏老师就是让人安心的人呐。